来看气象署，伫个早起8点半已经解除花甲山的陆上风台警报，按算暗时会解除海上风台警报。受到风台外围环流影响，今仔日东部阁是透风透雨，华人搁台东恒春半岛雨嘛搁落甲真大，嘛因为拄着大楼，中南部沿海搁有地势较低所在，就爱注意海水倒急。咱嘛来听气象署上新的说明。 强烈台风画家沙的影响之下，东半部地区和山区持续明显的降雨。我们在刚刚3点的时候，也针对了台东发布了大雷雨即时讯息。而目前台风在2点的位置已经来到鹅銮鼻西南西方大约430公里的海面上。目前我们所发布海上警报区域是它所影响的巴士海峡、东沙岛海面以及整个台湾海峡。提醒大家哦，今天在台湾海峡南部。 巴士海峡仍然会有6米以上的浪高，北部海面、东半部海面会有3到5米以上浪高，而西北部海面风浪还是比较大。随着明天台风逐渐离开，海面上风浪会稍微小一些，但是依旧有长浪的情况。从我们刚发布警报星期天开始累积到现在，前5名的雨量分别是在屏东的山区、花莲和宜兰都已经出现。 500毫米以上的降雨，台东将近500毫米的降雨，高雄的山区300多毫米的降雨，这些地方的雨今天持续的下。今天在花莲山区、台东山区、屏东山区可能出现超大豪雨，也就是可能出现超大豪雨，所以这3个地方是我们降雨警戒的区域，请在这边的朋友们要特别小心。另外，在宜兰山区、花东平地以及高雄的山区可能出现豪雨或大豪雨。再来，则在宜兰的平地，还有新北的山区、桃园的山区、台中山区、南投山区、恒春半岛、绿岛、兰屿，可能有大雨或局部性的豪雨。我们可以看到降雨是逐渐的缓和，明天开始，我们预估在花东地区、恒春半岛还是整天会下阵雨或雷雨的。 中南部地区、东北部地区也是断断续续有短暂阵雨或雷雨，而北部地区则是属于午后阵雨的天气形态。但明天在下雨的时候，花东地区、恒春半岛还是可能会有大雨或局部性的豪雨。